我们虽然忙着参与这个国家希望工程，但是研究工作都没有受到影响，能够如期的出版。讲起基金会呕心沥血之作，董事长郑丽君眼里有光，这也是他在19号总统交接小组会议之后首度露面，参与赖主席竞选总统的国家希望工程的提出，也让我们的阶段性的一个思考工作能够有一个建言的对象。那我想交接小组其实是源于我参与竞选团队。那我并不了解赖主席的认识的布局。列席交接会议，让郑丽君阻隔呼声再度高涨。他话中有话，好像每一年哈都有拜这个爆派的工作，但是我们很持续、很专心的哈，其实在推动思考跟智库的工作。我想这个是现阶段我觉得自己可以贡献的方式。余俊贤透露出意愿似乎不高，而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听到敏感问题更是惊酸。郑丽君现在有被点名说要接任阁揆，那你拒绝这人是怎么样？好，谢谢。阁揆宝座谁能坐，答案还没揭晓。倒是不少党内中生代明星立委落选之后就被点名，像是逻辑清晰、反应敏捷的郑运鹏，有人喊出可以当总统府发言人；具有医疗专业背景的林静怡，也可能是能入阁的人才。协助沟通跟帮忙整理资讯的这样子的角色，应该不见得一定要有什么政府上面的位置。另外，具有环保能源专业的民进党部分区立委洪胜汉，也传出可能入阁发挥所长。这个阶段其实我没有要进到行政部门的意愿，我想这很清楚。战将点点名，就看赖清德如何寻觅人才，组成执政最强战队。竞选林周波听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